直接被所有的装桶阵封住了，看到没有？现在华为直接被所有的装桶阵封住了，看到没有？现在华为这家他还没反应过来，他还没反应过来，填空就是他还没反应过来，哎，路况复杂。我们给他点时间，但是前面大叔估计会催我啊，那边的工人在给我挥杆儿，我们，好。哎，快！别太急，拐过来！我们给脚油门啊，给脚油门，他这里不愿意走，给脚油门。啊，给脚油门。他要去对面去，因为他发现这是逆行，他到对面去，看到没有？他鞭子甩到马路对面，但是发现不对。不是吧？你对面过不去，你，他现在也很懵逼，真的是。华为之家现在就完全懵住了，这什么情况？好，他不纠结了，他说那老子就逆行吧，那我就逆行完事了。真的，这个徐州这个路面真是自驾博主的天堂啊！真的，各位小鹏、理想、某门塔还有 FSD 都到这条路，这是云龙山隧道，都到这边来测一测。就是你们徐州的这个自驾的车主们到这来看一看这种情况你们的车会怎么处理，然后它会不会出现跟华为之家一样的这种懵逼的这种状态，这种 AI 懵逼的状态，直接被所有的装桶阵。但是这2条路完全被封死了，看它会不会一架双黄线绕过然后右转，完全被封死，你敢相信吗？你看双黄线想压就压，我告诉你，你看怎么处理，看它会不会过去一点，因为这边有一点点空隙，半个车道是好的，还会不会过去？它完全不会过去，它就走这个车道，他知道这个位置。走右侧车道，即将右转。他知道这个位置是不行的，就不能过的。右转进入某电路。这个路全网挑战，有轨电车能不能正常的行驶？右转，全网挑战。nice。前方在红绿灯路口右转。这是天平的2个提前200米发现施工区域开始变道，一点速度都没损失。这里我都懵了，完全不知道该怎么走，正对的路是完全封死的。我们现在在逆行，我右侧是一个凸起10公分的隔离带，注意这个隔离带，重点在后面。这里红绿灯是背对着我们的，我们要看的红绿灯在右边。这里 FSD 毫不犹豫压过了10公分的隔离带，带我们回到主路。在双黄线和直行筒之间选择了压双黄线，双黄线还是凸起来的，隔离带加双黄线也能压。